天气马上变凉了，今天做个鲫鱼羊肉汤给他们补一补。都你揍他了？哎，到了才舍不得揍他了，他那么有爱心。我去拿点工具，给我看着啊。刚说了不让你动，到了。你看现在这鲫鱼可肥了。是你从哪弄的？哎，我朋友昨天给我的呀，他钓的。你朋友送你鱼是想供你钓鱼的吧？是不到了。哎，你说为什么喜欢钓鱼的人都不喜欢吃鱼啊？像你这样喜欢钓鱼、喜欢做鱼、喜欢吃鱼的人有几个？所以我们叫小鱼儿嘛。来，这个鲫鱼处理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注意，要想不让它腥呢，首先把里面看到没有黑膜全部清干净，然后这个地方不能流血。我就直接鱼鳞不刮了，因为我们是烧汤的。热锅先倒一点油。问一下锅啊，我这个锅也是生锈了，我得慢慢把它养回来。煎鱼的时候想让这个锅不粘呢，先用油把这个锅靠一下啊，冒烟了之后呢，把这个油再倒回去，然后来一勺猪油，这是猪大油啊，用猪大油煎鱼更香。嗯，每一条鱼都煎黄。倒水之前呢，放上一点姜，这个姜拍碎之后直接放里面就可以，但是一定要记得要用开水炖鱼，一定要大火，不要小火咕嘟，知道吧？一会儿我掀盖的时候肯定是白汤。下雨了，还得快点来，来来块羊肉。行了行了，哎，可不少了，咱俩吃不了，得抓紧了。这雨说下就下，哦呦，哎呀，高汤。对，把这个汤过滤一下，今天在屋里吃。先放一点我们泡好的枸杞哈，哎呦，扣上盖再炖一会儿就可以吃了。这个鱼也不浪费，炒成鱼掌。哎，我闻到香味了。哎，到了就进来。啊？那么到了放进来。来，下了雨你也不吃就行，快。下雨还溜？我喝鱼汤了，你要不要？哎，卷上这么一包，嗯，真香，嗯，这个鱼肉和羊肉凑在一起是个什么字啊？没想到鲫鱼炖羊肉有这么好吃。哈哈哈哈哈！到了吃煎饼了，哈哈哈哈哈！这标准是山东猫啊，被倒了盛一碗哈，带肉的，吐吐的哈，啊，鱼汤真鲜，那能吃盐哈？能吃。